不动了，休息一下吧。你十分钟前才休息过。你确定方向是对的吗？对。方向是没错，可是这地图不完整。我不行了，又饿又渴。水喝光了。不能吃，只剩这些食物了，得留在关键时候。可是我太饿了。美味的甜饼，果汁蛋糕，还有冰淇淋。等等，看看，那不是真的。冰淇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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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了！哎呦，冰淇淋，这应该就是沙漠里的海市蜃楼。我饿得走不动了。别哭了，吃块甜饼吧。谢谢你们。你是骆驼一族吧？怎么只有你一个？你怎么又哭了呀？再来一块。我叫拉丁，我和爸爸是和沙漠考古队一起来探寻绿宝石之谜的。可是，发生什么了？考古队被三个奇怪的家伙袭击了，大耳虎博士也被抓了。只有我逃了出来，想找人帮忙，可是我迷路了。考古队，虎博士，难道是我爸爸？那三个奇怪的家伙，其中一个是不是胖胖的，头上长触须？是711小队。拉丁，立刻带我们去救考古队吧。太好了，谢谢你们，跟我来。他不是迷路了吗？等等我。哎呀，还想逃跑？大耳虎博士，不要伤害博士。报告团长大人，我们已经抓住考古队了。干得不错，快点找出沙漠绿宝石的线索。传说它具有生命魔力，有了它就可以穿过茫茫沙漠。是，把他身上的东西全掏出来。别动我，住手。队长，没找到线索。真没用。快住手。好痛啊。好脏啊。左边，右边，应该是后面。我们刚从后边来的。那应该就是右边了。你是不是认不出路啊？我相信拉丁，冒险笔记上说骆驼一族有辨别方向的特殊能力，所以被称为沙漠之舟。只是一直以来都是爸爸带我穿越沙漠，我自己都还没试过呢。石头，没错，我记得有经过一片沙石的。是沙漠巨怪的声音。什么是沙漠巨怪？传说沙漠里有一座呜呜城，会发出呜呜的怪声，还像迷宫一样，走进去就出不来。拉丁，这只是沙漠里的鸣沙现象，并没有什么巨怪。原来是鸣沙，我早就该想到的。都走了大半天，还没找到考古队。对不起，都是我没用。我没说他没用啊。不，我就是一只没用的骆驼。拉丁，别哭了，你要振作起来，才能救出考古队呀。
去，什么气味？嗯嗯嗯，我什么也没闻到啊。我也没有啊，好像是香水味。香水，很可能是莉莉莎喷的香水。那我们只要沿着香水味就能找到711小队了。赶紧出发。爸爸，我来救你们了。我好饿呀，先吃点东西吧。得按时吃饭。这下舒服了。莉莉莎，你怎么都吃光了？水也浪费了。我看你们忙得起劲儿，一点都不饿嘛。你算了，三四郎，把导航仪拿出来，把他们都带回飞船再说。好的，队长，立刻进行导航。香味越来越浓了，就在这岩石后面。果然是711小队。是爸爸和考古队的队员。卡卡，那是你爸爸吗？太暗了，看不清楚。走了，他们又走了。这样冲出去不仅救不了人，还可能会让考古队的队员受伤。再等下去他们就跑了。我有办法。快点走，飞船就在前面了。是什么声音？家伙，什么不就是风声吗？我们不会是进入乌城了吧？糟了，传闻城里面住着沙漠巨怪，发出各种怪声，而且只要进去就别想出来。这世上哪有什么奇怪，瞎编。飞躲在里面出来。你该不会真的有沙漠巨怪吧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巨怪大人，我太瘦了，不好吃，你吃他俩吧。我身上都是毛，要吃就吃波波队长吧。你们两个坏家伙，要吃就吃他们吧。拉丁，你站稳一点。不好，队长，你惹他生气了。完蛋了，要被吃掉了。我才不要被这么臭的奇怪吃掉。怎么不动了？糟了，喷射口也被暴力粘弹粘住了，控制不住了。可可，卡卡，你这招真绝！乌城的怪声不过是风穿过岩石发出的，哪有什么巨怪呀？拉丁啊，原来是你，爸爸！谢谢你们救了我们。哦，原来不是爸爸。你就是白虎教授经常提起的小卡卡吧？你认识我爸爸？当然。他可是我们的领队，不过他现在去极地考察了。别失望，他很快就会回来的。看来这次考察只能先停下了。那绿宝石怎么办？盗猎团可是冲着他来的。放心吧，他们没有找到任何线索。其实我们也不知道绿宝石在哪里，只有这个，这还是你爸爸留下来的研究资料。这是什么？看起来像是某种动物的爪印。
跳鼠一族。没错，跳鼠一族生活在沙漠中，可能与绿宝石有关。这么说，要先找到跳鼠一族。博士，寻找绿宝石的任务就交给我们吧，不能让盗猎团得逞。你们需要一个向导。拉丁怎么样？爸爸，我不行的。爸爸相信你，你也要相信自己。那我试试看吧。拜托你了，拉丁。没想到吧，小老虎，我们的导航仪可以互相通讯，可是信号怎么这么差？我们明天就出发找跳鼠。那个大耳虎博士果然知道线索。队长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找到跳鼠一族，找到绿宝石。可是在那之前，先找到路吧。